Hello， 大家好，超导来了。之前呢有跟大家介绍几款网红 SOTO 炉具，果然受到很多户外玩家的反响，是很多露营小伙伴的主力战将。也有很大一部分的朋友留言是 SOTO 家族 ST320的支持者。看来这个号称世界最薄的合资炉卡片炉也是魅力不凡呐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介绍一下这个 SOTO 家族兄弟吧，也分享一下我们的使用心得及改造内容。合资炉出场啊！以后再详细拍摄您这个怀旧老物件。今天是要介绍世界最薄的 SOTO 合资炉，刚好相比较下，果然很薄，也才小饭盒的1/3厚度，折叠的尺寸是142×78，高25mm。书本式的薄型收纳，有精致美感的外形，表面处理工艺及黑银的配色很喜欢。先拉开两边的支脚，再打开盒体。这个外壳既是支架主体，也是存放炉头的储物盒。看看紧凑的设计，产品做工很仔细，放置桌面会呈现 M 字形的稳固状态。取出侧躺在盒盖里的炉头，火力控制阀门手把会自动弹开。这个弹力作用在盒子里，可以帮助固定，减少晃动。你也能拉出其中一个固定端，取消这个弹力作用。旋钮手把就会紧贴在侧面，可依照个人喜好做收纳习惯设定。炉头部件固定主体的方法是顶住这两个弹片前推，向下顺滑固定。掀开隔热板，出现出火口及点火器，接着拉出气罐接口，这里两头卡入气罐内沟槽，凹槽要对着这个凸点前推。逆时针旋转，让凹槽卡停在正上方位置。放上辅助支架，组装完成。过程很容易，只要一点时间熟悉就会顺手。现在盒体 V 字形两侧加上隔热片，形成3面的聚热级挡风板。炉具加热作用面积100×130mm，建议圆形锅具底部直径不要超过130mm 太多，可以放小黑锅。16cm 是最大上限。小饭盒横放，大饭盒直放，让出火口尽量接近中心点。超出炉具太多的锅型，热效能的使用会很不理想。事实上，这个炉头出火并没有在主体的中心位置，些微的偏差，但经过旁边的聚热辅助，影响不大。再来看官方数据，有3个缺点。1、热量输出算是小功率炉头，原来小型卡片炉的设定也是1到2人使用合适，算是 SOTO 炉具家族中功率最低的。2、重量380克，体积小了，但相较 ST310 支柱炉350克的重量，却还多了一些，有点失去迷你卡片炉优势。3、没有稳压器，这意味着低温的时候燃烧会不理想，输出会不稳定，气恼的时候会有大火。还好本身的设计站得很稳，应该没有导炉的问题。其实呢，功率小一些对我影响不大，因为只要锅具大小用合适了，烧开水时间并不慢。火力还很强，500毫升3分钟就烧开了。还有平常我烹饪的时候也不会一路大火快炒，对吧？大部分时间都是用中火在料理食物，所以这个火力1到2人是很足够的。但如果担心冬天或气候不佳的情况使用，我们手做了一个有卡扣的挡风片，补强这个漏洞缺口，聚热及防风的效果会更完整，热效运用更好，会有很大的帮助。That's good. 漂亮的蓝色火焰，炉火为集中式喷射圆形，还有在光滑的桌面上会滑动的担心，可以在直角的这4个地方套上细胶管，先把两侧各5个螺丝拆卸下来，取下支脚，套上细胶管即可。
那再来看看优点数据。组装完成燃烧约2.1个小时，在相同的输出条件，相较于 Soto 家的其他炉头产品，这个燃烧时间算是很长的了。户外节省燃料这一点非常不错。还有体积小巧平整，是少数可以收纳进小饭盒里的卡式炉具，剩余的空间也很平整，有利于其他小工具的收纳。另外，盒身好看的分层收纳包也很加分。好吧，漂亮的工业结构设计，颜值应该才是它的最大魅力亮点。户外使用，可在右边的气换处放个简单的桌子或炉架辅助，会成为比较完整的工作灶台，这样就有饭、有菜、有汤。或者更简化的，不带小黑锅，用带有煎盘的生锅，简单料理也很不错。这个卡片炉的颜值及设计创意是否有吸引到你呢？欢迎留言分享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